那为什么英国人要每年花钱补助这一群本来就很有钱又不是生产的皇室贵族呢？ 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过去这个礼拜传出美国总统川普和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的历史性会面，将在6月中在新加坡登场。中国民航局要求美国航空公司必须在官网上把台湾加注成中国台湾，引发白宫和北京的外交口水战。还有，为了庆祝共产主义哲学家马克思的200岁冥诞，中国送了一尊4公尺高的铜像到他的德国故乡，结果在当地和海外都引发不少争议。不过，今天要聊的呢是英国皇室。 从威廉王子和凯特王妃生了第3胎，到哈利王子和美国未婚妻梅根的婚礼，最近皇室新闻其实蛮多的哦。但对于不是英国人的你我来说，很多关于皇室的背景知识，看相关新闻的时候可能会搞不清楚，甚至有些问题啊，你可能连想都没想过。今天一口气整理了几个我觉得很好玩的皇室小知识跟大家分享。看完影片呢，你也可以自称皇室小专家。 皇室成员穿名牌、开好车、住豪宅，小孩念贵族学校，在家有人照顾，出外有人维安，更别说常常到海外出公差，花费绝对少不了。但皇室的账目呢，并没有完全公开。根据民间团体的估计，英国皇室每年总开销大概是3.45亿英镑，约合139亿台币。 那皇室的收入从哪来呢？皇室成员本身虽然没有薪水，但每年英国国会会拨一笔叫皇室拨款的公款给女王，用来支付皇室员工的薪水、出公差的旅费和皇宫的维护成本等等。这笔钱的额度啊，每年都会浮动。像2018到2019年，预计是8200万英镑。剩下的收入呢，就要看每个皇室成员的私人理财状况。以女王来说，她除了握有累积数百年的皇室资产管理权，还从国王老爸乔治6世那边继承了一大笔私人资产，光是钱滚钱就不愁吃穿。总之，皇室成员的公务支出基本上是政府买单，至于他们的私人所得，虽然账目不完全公开，但显然足以负担上流社会的生活方式喽。 英国的贵族爵位系统是从中古世纪一路流传到现在的。当时只要对皇室效忠的贵族，就会获得土地或财产作为报酬。不过到了21世纪，这些封号基本上都只是荣誉性质啦，不管是公侯伯子男都没有实质好处。威廉开车到剑桥一样要缴停车费。唯一的例外呢是他的爸爸查尔斯王子。 按照惯例，身为王储的他获封为康瓦尔公爵，因此有权管理总面积550平方公里的康瓦尔公爵领地。2013年，这一片不动产和衍生的投资组合，估计总价值高达7.63亿英镑。当年产生的收益就有1900万英镑，也难怪他除了养活自己、夫人和2个儿子，还有钱雇佣上百名员工。 有朝一日，查尔斯真的当上国王的话，这一只金鸡母还会传给威廉。2018年的此刻呢，全世界只有43个主权国家承认28位君主，其中英国女王一个人就包办了大英国协的16国。但毕竟女王只是虚位元首，实际上的国家领导人是首相。 那为什么英国人要每年花钱补助这一群本来就很有钱又不是生产的皇室贵族呢？尤其英国贫富差距并不小，这笔钱拿来做社会福利不是更好吗？可是从民调数字来看，过去20年来，英国人对君主制度的支持率始终维持在70%的超高水平，甚至在2016年还有70%民众不希望高龄90岁的女王退休。 为什么英国人这么爱女王和皇室呢？不少分析认为皇室已经成为英国文化认同的核心元素之一。在海外，他们提升英国形象和软实力，甚至吸引观光客；在国内呢，不论政党怎么轮替，国会议员喷了多少口水，女王永远是超越政治的存在。尽管皇室在私底下一定有自己的政治立场，但在公开场合，他们绝不插手干政，一直是扮演人道、慈善、亲民的精神领袖。 所以，尽管皇室有钱有势，但对大部分英国人来说少了女王就不叫英国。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周见。
喜欢今天的影片，请你动动手指，按赞、订阅、点个小铃铛，顺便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对今天主题有任何意见或想要讨论其他话题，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哦。